自从国庆档票房大战以来，估计很多人对于电影《无双》也是非常的熟悉，毕竟目前已经是蝉联了几天的单日票房冠军。在10月4日这一天，《无双》的单日票房依然是轻松的破9000万，同时也是助力影片总票房达到了 4.24 亿，正式的反超了《理查的姑妈》。自从上映以来，《无双》就是备受观众的好评，整个影片的剧情故事绝对是非常的精彩，尤其是影片末尾的反转更是惊艳。不过看完《无双》之后，却依然给观众留下了不少的疑惑，像画家到底是谁？最终影片告诉我们的结果就一定是事实真相吗？等等，一切的一切都是充满了悬念。其实在电影《无双》当中有一个片段是让人难以理解的，那就是关于假钞团伙后来的那场反目火拼，最终大部分人都死了，只有李汶和毁容的秀清活下来。按照郭富城饰演的李汶的回忆，是周润发饰演的画家吴富生绑架了阮文和他未婚夫，但是在整个争吵过程中突然之间的火拼也是让人有一种措手不及的感觉。在10月4日的时候，电影《无双》在微博平台曝光了一段长达一分钟的无台词视频，在这段视频当中大致的表述了画家和李汶在当平泰国小村之后的经历，同时也是隐隐的透露出了片外假钞团伙内讧火拼的原因。从这长达一分钟的视频片段来看，整个过程当中没有一个人说话，周润发带着礼物去医院探望因为当平泰国小生时受伤的队友，但是去到的时候却发现郭富城饰演的李汶正在照顾毁容的秀清，而本身假钞团队中受伤的人却没有人照顾。虽然一直都没有台词的表述，但是从表情来看，那一刻周润发饰演的画家是生气了。一直以来李汶都是想要离开这个团队，也许又因为这个原因正好的加速了整个假钞团伙的内讧。当然具体到底是如何也很难猜测，毕竟这整个视频片段都没有台词，只能大概的通过表情动作进行猜测。另外还有一点很重要，那就是整个有着周润发饰演画家的故事都是经过郭富城饰演的李汶回忆描述的，这个故事到底有多少是真的真的是很难把握。其实看完整个的《无双》之后，细细的回想思考，会发现越想越糊涂，周润发饰演的画家吴富生到底存在不存在，亦或者其实郭富城饰演的李汶就是画家，也是主导了这一切的事情。影片开头警局的那一段其实都是早已经准备好的故事，只是为了让自己逃脱。不过这样的悬念也是让《无双》这部电影变得更加的精彩以及经典，估计再过几年都是让人难以忘记。